就是要你跨年晚会在蒂摩尔艺术公园热闹登场，不仅邀请知名网红担任主持，以及在地青年串联起来的青年之夜，还有海角七号男主角翻译成快乐男团、黑旋风、星光帮、林鸿明等艺人，与在地歌手与乐团等由各部落青年主导设计的音乐响宴，烟火秀也非常的热闹哈，所以我们希望结合跨年以及乡运哈，来能够行销我们蒂摩尔艺术公园。那今年的跨年晚会也非常特别，也是应年轻人的需求，由年轻人自己筹划来筹办这次的晚会。由于疫情肆虐，部落许多婚丧喜庆与集会活动暂停，而往年都在八月举办的乡运，在乡民的需求下，待疫情趋缓，延至年底，结合跨年晚会，热闹精彩更胜以往。尤其卡斯非常的厉害，还请到超级红的网红，因为我们真的非常希望说可以办这个运动会啊，谢谢他们办得这么的好，然后也让就是部落的年轻人可以回乡打球。运动看到了很多选手，真的是非常的高兴，而且真的是很踊跃的参加这个运动啊，这比赛真的年轻人都很团结。三地门乡长表示，今年乡运不仅结合市集推展部落产业，同时进行竞赛，种类项目是史上最多，有更多年龄层的族人参与。除了选出各项优秀的选手为即将登场的排鲁运动会备战，也达到全民运动的目标。原是顺歌手屏东三地门采访报道。